4S 店卖不出去的库存车最后都去哪儿了？如果你去 4S 店买车，销售顾问一般都会告诉你，这款车卖得很好，现在库存不多，赶紧下手。但实际上，每年都有不少车卖不出去，积压在 4S 店里成了库存车。那么问题来了，这些车最后都怎么处理了呢？库存车到底是怎么回事？库存车顾名思义，就是指在 4S 店里停放时间比较久，迟迟卖不出去的车。一般来说，超过3个月的车就算是轻库存，超过6个月就算老库存，超过1年基本上就可以叫钉子户了。有些人可能会好奇，车子放着不卖有什么损失吗？当然有。库存车对 4S 店来说是个不小的负担，原因有几个：占地方，车位是有限的，卖不出去的新车一直占着位置，新到了车型就没地方放，影响资金周转。4S 店拿车一般都是贷款或者厂家押款的方式，车子卖不出去就得一直还利息，压力大，车子会折旧，库存时间越长，车龄越老，哪怕是0公里，价格也会不断下跌。所以 4S 店和厂家可不会坐视不管，而是会想方设法把这些车处理掉。接下来我们就来看看他们的各种处理方式：降价促销、打折清库存，这是最常见的方法。4S 店一般会在年底换代、改款或者大型节假日时推出各种优惠活动，把库存车清出去。比如现金直降，直接在原价基础上砍掉一部分，让价格更有吸引力；送礼包，比如送全车贴膜、脚垫、保养套餐，甚至保险、加油卡等，增加购车的性价比。员工内购，有些车会以内部折扣的方式卖给员工，员工再转手卖给亲戚朋友，变相清库存。当然，这些优惠力度取决于车子的积压情况，库存越久，价格可能越低。不过有时候，即使是打折促销，也未必能把所有车都卖出去，低价批发给2级经销商。4S 店卖不动的车，还可以通过2级市场流通出去。这里的2级经销商指的就是一些小型汽车销售公司或者二手车贩子。4S 店一般会打包一批库存车，以较低的价格卖给他们，他们再加价转手卖给个人消费者或者其他商家。这类车往往不会再享受 4S 店的质保，消费者如果买了，可能会发现售后没那么好。这种方式的好处是 4S 店可以一次性处理掉一批车，腾出空间，围拢资金。坏处是价格压得比较低，利润可能会受影响。还有一种方式就是把库存车卖给租赁公司、网约车平台或者一些需要批量采购车辆的企事业单位。比如租赁公司，像神州租车、一嗨租车这类公司会需要大量的车用来出租，如果 4S 店有符合要求的库存车，他们可能会直接采购一批。滴滴、T3出行等网约车公司也会找 4S 店谈合作，用较低的价格批量买车再租给司机。有些单位需要公车，比如政府机关、环卫部门、邮政公司等，也可能通过团购的方式采购库存车。这种方式对 4S 店来说，虽然利润不会太高，但至少能迅速清理库存，还能维持和这些大客户的长期合作关系。退回厂家或者由厂家帮忙处理，有些品牌的 4S 店可以把库存车退回给厂家，或者由厂家帮忙销售。这种方式一般只适用于一些销售政策比较宽松的品牌，比如丰田、大众等。厂家回收库存车后，可能会做以下几件事：重新分配给其他地区的 4S 店，有些地方卖不出去的车，换个市场可能就卖得动；有的库存车会被厂家改成 4S 店的展车或试驾车，用于店内展示或客户试驾。其库存积压的车型可能会被厂家转卖到东南亚、非洲等市场，以不同的品牌或配置重新销售。不过这种方式并不常见，毕竟厂家也不愿意收回库存，能让 4S 店自己卖掉是最好的。如果一辆车在 4S 店里放了太久，实在卖不出去， 4S 店可能会采取最后的办法，给它上个牌照，变成二手车卖掉。这种车虽然名义上是二手车，但其实几乎没怎么开过，公里数可能就几十公里，车况基本等同于新车。优点是价格会便宜不少，缺点是买家要接受它的二手车身份，以后再转手卖出去，折旧率会高一点。库存车不等于问题车，但买的时候要注意，对于消费者来说，买库存车其实是个不错的省钱方式，但一定要擦亮眼睛，注意以下几点：查生产日期，别被销售忽悠了，看看名牌上的出厂时间，超过半年就算库存车；检查车况，尤其是轮胎、电瓶、橡胶件等，长时间停矿可能会老化。争取更多优惠，库存车本来就不好卖，杀价空间大，能砍多少就砍多少。总之，库存车并不一定是问题车，但买之前一定要多做功课，避免踩坑。希望今天的分享对你有帮助，下次去 4S 店看车的时候，你就知道怎么问销售要优惠了。